大家好，我是民主进步党发言人李明丽。2020民进党总统候选人初选民调作业已经开始，我们整个民调作业主要分成三个阶段：母体抽样、民调执行以及结果封存。随着6月10号到6月14号民调的日期已经接近了，我们今天在中央党部所执行的呢，就是民调的母体抽样作业。今天整场抽样作业，蔡英文同志、赖清德同志双方阵营也都有指派代表以及专家到场查验见证。一旦在执行过程有任何的问题，双方代表以及专家都可以随时提出，一同讨论以达成共识。党中央一定确保双方代表皆对抽样之执行无任何异议。本次民调是采取全民调，并且市话手机各占50%。市话以民调执行日回推一年前所发行的住宅电话簿作为抽样母体，末两码随机选号。手机以民调执行日往前回推一季 NCC 所公布的行动通信网络业务用户号码和配现况表作为手机抽样的母体，末五码是随机选号。选号将以电脑程式来抽出，那么这个电脑程式呢，也已经由民进党的民调委员会以及外部的委员共同完成查核，双方阵营的代表也都确定其程式之公平性。在抽取的过程，电脑也会进行网路断线，绝对不会受到任何人为因素以及外力的干扰。最后抽取出的号码样本将会进行密封，也就是将这些号码逐批的烧录至空白光碟，总共会有25片。那么烧录之后呢，会把它放到袋中予以密封，双方的代表以及专家会在密封处签名，最后放进保险箱当中，完成了整个抽样作业。今天的整场抽样作业已经在双方代表以及专家的见证之下顺利完成，全程呢是公开、公正、透明。那么党中央呢也将谨守最严谨的态度，执行接下来的所有初选作业。